哇这这 会怎么办？你不会的。 圣我之名，唤凤凰圣女回来。属下见过圣女。你是谁？我是魔族中人，你唤我大尊便可。你是魔族圣女。 真身,身是凤凰，大尊就是你的仆人。一派胡言！你受何人指使，污我为妖？凤凰灵力无边，是唯一与天界众神一较高下的存在，历来被我魔族奉为首领，岂敢妄言？大尊此次前来，就是恭迎您回魔族。灵力无边，那能起死回生吗？ 人死不能复生，任何法力在三界之中都无法改变。凡人生命短暂，爱恨情仇就在弹指一瞬间，何必为这些蝼蚁而伤怀？那就不必多说了。待圣女完成人间这些羁绊，你一声令下，魔族众兵将随时听候调遣。属下告退。 姐姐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吧？